这小饼是大米面的吗？白面就是啊，就是白面的。然后一个一个摊的。这是你自己摊吗？对。哦。现在盘锦你都找不着第二家这样的了，因为现在有的都是机器压的，是吗？就没人啊，这是你自己每天摊呗？对。所以我只能卖半天，卖上整天。哦。闹出那些饼。主要就是卖的功夫钱。不要打的都是回头客。你还想多挣谁一大笔钱？沈阳美食博主一家4口开着电车全程不走高速，开启逛市之旅。今天来到了盘锦，第一站必须先吃小卷饼啊！咱们先去找个小卷饼，出发。多少钱一份？小份得6块，大份12。啊，来6块对吧？来一份辣的，一份不辣的。不辣的吃香菜泡啊，不要不辣的就要这个萝卜，对，香菜和辣椒都不要啊。然后辣的那份就啥都正常，多辣椒油。辣的多辣椒油啊？对对对。这俩急的呗。它这个土豆是那种面糊土。对。哎，有呢，来吧，多着呢。我给它定了。哎，好。这都是有微信的哈，直接就问。这是电话，微信的一般的都是除了来的闪送。哦。美团跑腿儿。6块钱，这是20个。这3毛钱一个。哦。我这没有外卖，基本上。大姐是属啥的呢？太娴熟了。30年了。30年了呗。你看这一拌出来，它就有食欲了，是不？没看刚才那老妹儿吗？一边卷一边吃，我看。是这样的，我估计肯定有那个就是机器压的。太有了，那种都是大的了，没有这么大点的。哦。那都是就在哪里都是6毛钱一个。哦。我这个3毛一个。盘锦第一站，我说必须得先吃这个小卷饼。啊，你也外地过来的？啊。哪个城市？沈阳。呵，沈阳有一个老妹儿，有个女的，其实我不认识她，她拍完视频走了，我才知道。就原来我这屋有个卖凉皮，她说大姐，那刚才走那女的拍你，我说不知道啊。过2天这家他们搁那啥就搜着了。好了，谢谢。好嘞。这油蘸着吃，千万猫腰别整山药。好了，谢谢。好，拜拜，大姐。好嘞，哎，小卷饼啊，大姐还给配的这个辣椒油，6块钱20个。大姐说这个是白面的啊，她自己烙的。放点辣椒油。土豆丝是那种面糊糊的，泡菜是带点酸口的。它这个面吃是很筋道，它这个属于小的，一口一个。我觉得应该给这个辣椒倒进去。这样吃的更方便啊。这个是老式的，就是没加串的，还有加串的。我就想尝试这种原味的。我吃这个就有点像春饼啊。第2站盘锦特色干拌面，月圆和张兰家都没开门，他家还行开门了。张兰家写着放暑假了，干拌面好了啊，还有一个拌鸡腿儿，盘锦特色小干拌啊，抻面。我选的这是大份的10块，先吃一口原味的啊。面条很筋道啊，汤很鲜，是老汤那个味儿，这个挺好吃啊。我才整明白小干拌是啥意思，就是小份的干拌面啊。哎，加上点辣椒油，滋味更足了。哎，这辣椒油老香了。尝尝这个拌鸡腿啊，我没点拌鸡架，熏的鸡腿，然后又拌了一下，偏甜口，里头有圆葱。他家这个口味总体来说都不咸，这个我还吃的有点淡。这个刀削更筋道啊，口感更好。今天盘锦的2样特色小吃就分享到这里，我觉得这2个小吃都是比较经济实惠的，如果大家顺路的话可以尝试一下，吃的都不错。好了，我是孙老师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